感谢吼，蜘蛛老师吼，咱的蜘蛛老师，咱今仔日是看戏学闽南语吼，看戏学台语，所以呢，今仔日按即仔开始拢袂用讲北京语，按即仔开始拢爱讲台语，若讲北京语、讲国语吼，就爱学习，安尼吼，好，对无？好，好，对啊，学习念伊，大家即个结束了后呢，大家来上边来吃安尼。非常欢喜吼！大家各位小朋友、各位小朋友，我讲台语恁听有无？听，拢听有吼，吼，每一个人拢听有吼，对，安尼毋则对吼。非常欢喜，今仔日来到遮吼，大家参与即个看戏学闽南语的即个活动吼。即个活动呢，主要是透过戏剧的部分呢，来推广母语吼，推广母语。其实阮兜诚清楚吼，我的太太是即个客人吼，客家人，美浓的客人吼。我是即个鹿港人吼。我的囡仔吼，我上生囡仔吼，两个查某囡仔，伊甲阮妈甲我的太太吼，甲妈妈讲话拢爱讲客话。伊要讲客话，妈妈无爱教伊会，你要自细汉开始就安尼啊，拢爱讲客话。甲我拢爱讲台语，爱讲台语吼。我讲你无讲台语，我听无安尼，所以呢，伊真细汉的时阵呢，伊就会晓2种语言，即仔会晓3种语言，即仔不止啊，即会晓4种、5种，即仔会晓5种语言，伊即会晓5种语言，即仔只是国校5年仔的时间尔，国校5年仔的时间。所以其实我主要是咧向向咱各位小朋友、阿公阿嬷吼，各位家长，大家来讲吼。其实囡仔自细汉时阵，你互伊会晓愈侪种语言吼，伫咧尾仔伊咧学习语言的即个过程内底是真轻松的。像讲对伊来讲，英语来讲吼，点知咱的小朋友、咱的囡仔伫咧学习英语的过程内底，可能真痛苦，因为迄毕竟是你所需要的语言嘛吼。你著甲你的囡仔送去读美语补习班啊，送去啥物长颈鹿啦，吼，送去迄个啥物 ABC， 当遐规工假吼，背到规堆 ABC 到家己吼。其实迄拢足艰苦的，迄学语言即种学法拢是错误的方式。台湾是全世界即个英语补习班上多的所在。台湾是全世界英语补习班上多的所在，但是台湾人去到即个国外吼，是英语程度上歹，大概赢日本人啦，大概赢日本人甲韩国人。但韩国人即仔英语程度已经比咱更较好，咱大概赢日本人尔啦吼，但上界主要的状况是安怎呢？其实上界主要的状况就是讲爱有讲的环境，吼。囡仔伫咧即个脑内底吼，有一个即个语言的学习区，即个语言的学习区内底吼，其实伊会用容纳内底会用放的即个语言的学习，拢做偌济，你知？我有一遍看一本册内底写，咱的迄个每一个人人类每一个人头壳内底迄个语言学习区内底会用学习的语言，拢总87种语言。你看，咱真侪人一世人可能只有讲2种语言，你还佫有85种语言，才放咧遐有拍远，你的能力无发挥出来，无用出来。是安怎会安尼呢？因为大家即个想讲较简单、较轻松就对。所以呢，爸爸妈妈你若甲伊讲即个国语，吼，伊就真习惯讲国语。虽然伊晓讲台语。但是呢，因为伊足习惯讲国语，吼，伊足习惯讲国语的时候，久了迄个台语的语言能力，吼，迄个能力就一直落去，吼。小朋友，我毋知恁捌看过以早一支迄个电影动画做瓦力，瓦力有看过嘛吼？瓦力内底迄个瓦力的人吼，瓦力内底迄个人类尾啊变做安怎？人类是毋是手短短、骹短短啊？身躯大大箍？头大大粒，手短短，骹短短，是安怎手短短，骹短？因为无用着嘛，对无？你看伊拢无用着骹嘛，因为伊要出去要创啥拢坐咧，就用要到倒位就拢有嘛，对。是安怎咱手短短？因为即个科技的发达，所以呢，像史瑞斯安尼吼，伊就拢用讲的，只要用